险呢？家家拿游泳的宝贝玩具来玩一玩哦。那么现在就开始吧。 Go Go！ 箱子里有，首先是说明书、泳镜、梳子、两个发夹、鸭掌，最后呢，家家穿着泳衣的宝贝娃娃在里面。妈妈，哦，我的宝贝怎么了？妈妈就是想问我们可以阿布阿布游泳去吗？哦，游泳吗？天气已经变冷了呀，所以你会 achy 的感冒的，所以呢现在不可以的。哦，我想游泳呢，我很想游泳，求你了。哎呀，好吧，那么妈妈给浴缸里接水，宝贝呢在浴缸里游泳怎么样呢？还可以洗澡呢。好的，妈妈，那我去换成泳衣回来哟。好开心，妈妈，你看这个，我要和我最爱的小鸭子朋友一起游泳。哎呀，你回来的真快，家妈妈已经接完水了。那么开始游泳之前要做什么呢？试热身运动。是的，那么和妈妈一起在进去浴缸之前，一二三四，嘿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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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热身运动，嘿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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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熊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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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宝贝做得真好。那么先戴上泳镜，因为我的宝贝还不是游得那么厉害，所以呢，巴蹦，还要戴上鸭掌，和小鸭子一起往水里入水。哎呦，帮帮我的宝贝！呜、哦，里面，熊熊熊熊熊，很好。妈妈，真的好好玩，看起来就很好玩呢。那么妈妈也想进去，但是浴缸太小，所以今天还是自己吧。再那么再来一次。很好。甲和小鸭子一起往对面出发。妈妈，不过我的小鱼朋友们呢？是的，所以妈妈准备喽。甲，大海的朋友板纳克队长，奥特纳朋友，然后是海星朋友，熊，小鱼。鳐鱼，还有鳄鱼朋友，怎么样？妈妈，宝贝鲨鱼呢？妈妈就知道你会想要，所以准备了宝贝鲨鱼。但是呢，它入水的话就会坏掉，所以放在这游泳，和别的朋友们一起玩好吗？嘿嘿，好的，妈妈，开始。啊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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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棒棒的！再转一下，熊呀！妈妈，不过我觉得我现在很会游泳了，我可以把鸭掌摘下来吗？当然可以呀、啊，那么妈妈帮你摘掉鸭掌，真。家，现在没有鸭掌了，所以一定要小心游泳哦。啊，大妈妈，熊。哇，我的宝贝没有鸭掌也会游得这么好哟！哇哇，熊！哇，妈妈，你看我还会仰泳了！哎呦，好开心！妈妈怎么了？已经玩够水了，宝贝，时间也不早了，要干干净净洗澡了哟。不要，妈妈，我还要游泳。哦，不过小鸭朋友说他想沐浴了哟，是吧？呱呱，是吧？我的宝贝也跟小鸭子朋友一起洗澡好不好？好的，妈妈，那么下次再来游泳吧。好了，准备一下妈妈带过来的泡沫。
我的宝贝要什么颜色呢？妈妈，我要粉红色和紫色，还有黄色。好了，那么妈妈先把粉红色的泡沫出来哟。然后是紫色，最好是黄色。哇，好开心！妈妈，我跟泡沫也游泳喽！一二三，熊！哇，嘿嘿，好开心！水的颜色在变成粉红色了。嘿呦，嘿呦，嘿呦，嘿呦！啊不，啊不，啊不！呀！哎呀，我们不是要说好洗澡吗？怎么又游泳了呢？让妈妈来给你干干净净的洗，洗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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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把屁股也洗洗洗，脚也干干净净的，手也干干净净的，假头发也洗一洗，熊，哦，水没进眼睛里吧？好喽。加娜和妈妈一起用毛巾擦干净哦，不要着凉，走吧。今天拿游泳的宝贝娃娃来一起玩，朋友们觉得怎么样呢？好玩吗？那么吉尼呢，下次会带更有意思的玩具回来哟，拜拜。呀呀呀，吉尼小时候明明游泳游得很好，但是随着我长大，为什么就不会游了呢？不知道。吉尼也不知道。哦，噗，哦，噗，哦，噗。